在加拿大时间的四月八日的早晨，万锦是有一家华人表行，劳力士表行叫大伟表行，遭到了抢劫。那么这家表行呢，在万锦是一个繁华的地带，周边有影城等等，人流非常密集，而且在这个劫匪当中呢，有一个人持有冲锋枪，所以说呢是非常有危险性的一种暴力犯罪。那么警方虽然封锁了现场，那么按照很多加拿大华人的评论吧，破案遥遥无期因为加拿大的警方呢的办事效率非常的慢。那么在这之前呢也是那个叫陆万镇被绑架的那个华人留学生之后，那么在加拿大呢陆续有十多家华人餐馆店铺被抢而且还扫荡了三条街这些劫匪。那么目前来看，这个劫匪的态度啊也依旧猖狂。我大概问了一下，那么这种抢劫行为是不是针对华人的呢？他们回答吧，很多华人说也不是，只是说作为华人啊更加关注华人的店铺和餐馆被抢劫。那么其他的族群吧，包括白人的也有一些被抢劫的，所以这很难给它定性于针对特别族群的吧，也就是说是针对华裔的一种行为，就是很难这么去定性它。但是这背后呢却反映了一个什么，就是加拿大的治安呢已经越来越恶化了。这里很多人可能会归咎于难民吧，那么仔细讨论，包括我个人认为啊也不能把它推到难民身上。那么加拿大的这个警备废弛啊，警察不负责任，破案率低，也是其中的一个重要的原因。就像之前那个陆万镇被绑架之后警方做的就是发布公告说我们已经掌握了这个劫匪的信息，请你们尽快来自首而且还让他们带着他们的律师来自首。除此之外警察几乎毫无动作。那么最后呢还是说吧，有傻警察更有傻劫匪啊，这个劫匪居然真被警察唬住了，把这个陆万镇扔在了一个郊区，那么被附近的居民看到报警那么然后他们呢还真就陆续自首了很多事情啊就是这么的吊诡。所以除了餐馆呢还有很多的报道是还有很多的我们的私家车在加拿大这个车窗就在光天化日之下，就在大白天被砸破了，然后把里的东西给拿出来大摇大摆扬长而去。那么警察来也是做个记录，后续毫无作为。那么这里包含了很多的因素了譬如这个有一些车窗是在店铺餐馆前被砸的，那么这些店铺的老板是有监控的，但是呢和国内的法律不同，那么国内的这些监控店铺的老板要无条件的配合警察把监控给警察看但是加拿大的这些店铺的老板呢怕了招惹麻烦或者被报复吧或者其他的原因吧，他们有权利拒绝把他们的监控给警察看也被认为是导致破案难和罪犯猖獗的一个原因。当然了自由的抢劫是不是抢劫自由的打砸是不是打砸，自由的持枪是不是持枪呢或者说是自由的持枪、自由的打砸、自由的抢劫，会不会给自由的人民带来自由的危害呢这是一个未知数了。除了这个抢劫和治安事件频发呢，那么多伦多的首家大麻店也在前两天开业了。多伦多的市民彻夜排队，很多人搭起了小帐篷为了赶上凌晨的首发，能够第一时间买到大麻。那么第一天晚上就在店门口排起了队，就睡在店门口。而且在众多排队的人群当中还有一个坐着轮椅的白人老大爷我只想说呀，大爷呀，您都这样了您还抽呢，还不赶紧想想戒烟戒酒让自己的寿命变得更长一些。毕竟这个加拿大美国呀是民主自由的国家，人民幸福福利也很高好好的活着多拿几年的福利岂不美哉。那么当然对这些事情还有另外一种说法了包括对这个大麻店，那么有的人认为这个自由民主大麻合法，当然也有的人认为这个事儿太操蛋了还有的人认为这个大麻合法很
它很容易导致啊，这个下一步就是冰毒的合法，或者说是吸毒的人越来越多。因为抽大麻呢，很容易抽着抽着就升级了，那么这也会引发民众对这个大麻政策未来走向的一个担忧。当然，这个大麻政策合法性啊，还有另外的一个扯淡之处吧，就像英国脱欧一样。51%的人决定了49%的命运啊！加拿大的这个大麻合法的争议也是非常的大，非常大的。那么它的合法性呢，是以微弱的优势啊胜利的。那么所以啊，就是依旧和英国脱欧一样了啊，就是51%啊支持大麻合法性的人，完全的对那另外49%特别讨厌大麻合法性的人实施了一个暴政，把他们的意愿呀强加给了那一部分人，或者用某个伟大的哲人的话讲吧，这叫多数人的暴政啊。当然很多人认为多数人的暴政不叫暴政，那叫自由和民主了。那么关于支持加拿大的大麻合法化的啊的一方啊，有一个很重要的论据啊，就是不合法也没有办法了，加拿大这个大麻呀已经非常的猖獗了，已经到了无法控制的地步了。那么所以啊，我们必须得合法化了啊，这种话我认为是毫不负责任也毫不知廉耻的。那么身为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身为一个花着纳税人税收的一个政府或者是政客吧，你怎么能任由这种行为猖狂到今天呢？那么大麻的猖狂或者大麻的私下交易啊发展到今天，本身就是政府政客包括公安的不负责任啊，没有尽职尽责。就像我在以前的视频说过，中国的金三角的扫毒，当年金三角曾经是世界三大毒品集散地之一啊。这个具体为什么分析很多了啊，一个是北缅啊，还有那个周边邻近的其他的几个两个国家吧，交通比较混乱，比较贫穷，当地的土地不适合耕种，只能种罂粟等等等等很多的原因吧。不管什么原因啊，它的结果是造成了中国的西南边境，尤其是云南啊南部和缅甸接壤的部分啊，毒品泛滥。非常的严重。那么为了彻底的扫除毒品啊，那么中国下了很大的决心，其中牺牲了几百名的缉毒警察终于把这个金三角的毒品呢给控制住了。那么金三角的土壤虽然不适合耕种，那么现在呢，金三角主要做的事情也是改良土壤啊。那么从中国的例子也说明，这个大麻的泛滥啊和不可控并不是大麻合法化的原因，因为在它泛滥和不可控的时候呢，你要下大力气，下足决心啊，有一个为了国家，为了人民啊，为了人民的幸福安定吧，去做出牺牲自我的决心啊。这个包括台湾也好，这个欧美的政客也好，动不动就喊啊，为了人民，为了人民。那么为了人民不是拿嘴喊的，也要付出实际的行动。最后吧，还是要说一下我们加拿大的两个名嘴，一个是文昭一个是吴建民，还有那个黄河边播报吧这三个人都在加拿大，也都算是一个小小的名嘴吧天天自由民主，天天要为了人民这个批判中国也好，批判中共也好，对吧，又是权贵资本了，又是不顾人民的死活了，又是不维护人民的治安了这个中国吧，这个治安在不在改善呢？中国人很清楚。可是从上述事例无论是华人也好，其他的族群也好吧，被打砸、被抢劫、被绑架的事件频发，对吧？包括大麻合法化可能带来一系列的后续的问题。那么这些自由民主的名嘴就齐齐闭嘴，屁都不敢说一声。映照出了吧他们的汉奸丑恶的嘴脸以及他们双标加别有用心的一种婊子心态。那好，这期视频就录完了，喜欢的请订阅一下。